万众瞩目的澳门冠军赛正在如火如荼地进行，国乒这边派出十人出战，看了直播的球迷都知道国乒这边派出了绝对的主力球员，同时也是巴黎奥运会的预备人选。由于澳门冠军赛只设置一项单打的比赛，因此非常考验球员的个人实力。让球迷惊讶的，国乒这边已经有四人出局，出局的四人是林高远内战输给梁靖昆，梁靖昆输给法国19岁小将；女乒这边现如今排名世界第二的陈梦爆冷输给欧洲名将斯佐科斯，无缘迎战日本名将伊藤美诚；排名世界第二的王曼玉输给37岁的老将袁嘉楠后，国乒女单这边真的是冷门不断。现如今晋级八强的球员是男乒马龙、樊振东、王楚钦，女乒这边孙颖莎、王艺迪、陈幸彤。很多球迷疑惑，国乒这边五朵金花为何还没有打到关键时刻的比赛，已经折戟两朵。其中陈梦和王曼玉的单打能力可以说非常强悍，比如刚刚过去的成都世乒赛，国乒这边安排陈梦打一单，安排王曼玉打二单，足以看出对他们两个人的重视。现如今还没有打入八强就出现爆冷，很多球迷疑惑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。看到王曼玉和陈梦接连出局，有球迷吐槽马林身为场外指导应该负主要责任，王曼玉和陈梦都是被对手险胜，并且看了直播的球迷都发现，不管是王曼玉还是陈梦都状态不好，比赛中存在突然掉线的情况。由于成都世乒赛过后，国乒这边对教练组进行了重组，女乒这边李隼指导和肖战教练短暂的离开了，现如今的国乒女队由马林和邱怡可负责。对王曼玉来说，肖战的离开，王曼玉会处在散养的状态，马林升官了，可能不会把主要精力放在陈梦身上了，两个人可以说都多多少少会受到影响。本次澳门赛出现爆冷，笔者个人认为是教练和球员赛前准备工作不充分，可以说轻敌了，最终上演了大爆冷。但是孙颖莎、王艺迪、陈幸彤都打得很强势，现如今都来到了八强。其中孙颖莎的比赛引起了很多球迷的关注，因为只设置单打一项比赛，并且很多时候都是对阵外协会球员。大家都知道孙颖莎被称为外战英雄，外战胜率非常高，因此很多球迷认为本次澳门冠军赛最终的胜者会是孙颖莎。看到王曼玉、陈梦爆冷出局，终于明白孙颖莎为何被称为外战英雄了。此前的东京奥运会，孙颖莎被散养，没有稳定的主教练，因此孙颖莎接连输内战。因为没有教练给孙颖莎分析对手，可以说很多比赛全靠孙颖莎自己去硬刚，于是孙颖莎就把精力放在了对阵外协会的球员身上，因此内战就输了多一些。但是现如今孙颖莎有了稳定的主管教练邱怡可，并且邱怡可因为执教孙颖莎名气大涨，并且现如今也升官了，可以说这一切都是因为执教孙颖莎带来的。同时邱怡可和孙颖莎这对师徒也需要打出成绩来向大家证明。那么本次澳门冠军赛不出意外，孙颖莎会夺得女单冠军，大家说对吗？